这个是大山哦，不是不一样，大山在门边，这个是北边。竹南在北边，对，这个叫什么？这个叫后厝，好书啊。所以他家住中港。真的大了就怕家，那现在过去，它右边就是骷髅瓦。那先姐，你要看那个先补吃。标本配备，登山杖，苗栗县县长提要餐。我得放改搭，这半年接啊。旁边有种个石头一样。是啊，鸭子跑掉了，那都没看到啊。我去有人一跑吗？哦，已经做石头鸭的，就给鸭死来了。看起来像小鸡啊，那起流不行啊，该鸟散了。我靠，给不用这么想啊。我看到的是鸡腿，喜欢吃鸡腿，我看到的是鸡腿。哇嘞，耍嘞哟，对，就大嘞。你要讲个腿。你随便让我袂行。到没？哦，厕所，中国。那下次说很多外劳啊，在那边露营，他们礼拜六就在那边扎营。你说龙凤渔港？对，礼拜晚上就在那边扎营。是东鬼啊，送盐呢。东鬼去送盐送死啊！其第一名啊，结果发布的时候不是他，所以他送级，然后是说那个玉皇大帝认为他就是有开华，然后就那个还台中意。恁这是去啥扣的？唔是恁改生啊？分的啊？好啦，你想要有这个意见，恁两个投票不遮悬啊？弯刀这边我都管了。